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刘师傅。那我的新房已经装修完成了，今天是一个非常重要的日子，就是我们要搬家啦。然后我们今天准备用飞度搬家，因为我们要搬的东西也不是特别多嘛，而且搬的距离也不是很远，我们只是从同一个小区的那边那栋楼搬到这栋楼来，然后也没有家具家电要搬的，我们只用把我们的锅碗瓢盆，然后生活用品和衣服、被褥搬过来就行了。唯一要搬的一个电器就是洗衣机。那像这种强度搬家用飞度，我觉得完全 OK。那我们现在就开始行动起来吧。洗衣机怎么搬呢？用我们的小推车。好，走。OK， 洗衣机在这了，我们现在要把它搬出来，先把它拆掉。我们先去把总阀关了，把水关了。总阀在这里，关掉，把水放下。看一下这洗衣机上多大的灰啊！哎呀，不容易。哇，看一下这里面有多脏。这里面一会儿得好好打扫一下，我得擦一下。好，我们现在把车推进来，把洗衣机往车上搬。我先把这头翘起来，然后你伸下去，把伸进去没有？翘得不够高啊。那我再往外一点，好吗？你顶住啊！给它顶住。等一下啊。这样子吧。等一下，我看一下。可以再往里挪一点。再往里挪一点，你顶好。好，哎，不容易，搬上来了。看一下，我们已经搬上来了。然后这里面好脏啊，待会儿再打扫吧。我们现在先把它拉过去。OK， 这下就轻松了。好 ，OK， 搬洗衣机。好，过这个台阶。对。不行，我决定还是推吧。肯定啊，推着舒服，推省力啊。推省力。好，你来推吧。我们走的这段路还有点长嘞，在那里，小区里的路近，但是小区里的路有台阶，推不了车。哎呀，哈哈哈，终于到楼下了呀，胜利在望。幸亏我们只有一个大家电要搬。不然就得请搬家公司喽。我们先把洗衣机拉到阳台上，给它做一个深度的清洁，让它看起来像新的一样。因为我们家唯一的一个旧的家电就是洗衣机了。好，我们现在开始打扫。看一下，我们把这个拆开了，然后从里面出来了这个是女士扎头发的卡子，看到没有？给绞进来，堵在这里。洗衣机还是得经常开洗一洗，不然里面很脏的。看看这个多脏，好了吗？够了吗？好。看一下这个洗衣机，新不新？整个就是新的呀！这个看一下，我们在这擦了2个小时，哎，你能想象到这是一个用了6年的西门子洗衣机吗？亮不亮？看一下，西门子洗衣机质量还是可以，我觉得。我妈他们房子那个西门子洗衣机也是我买到3000多块钱买的，当时用了11年了。我们这个用了6年，
4000块钱买的啊。好，我们现在把它搬过去。OK， 洗衣机专用位，我们现在把它搬下去。弄拉。拉。啊，先，一边先下。哎呦，刚好一样平嘛。一样平就好了，你看。哎呦，滑呀。OK， 洗衣机刚好放在这里，然后开门。OK， 下水接上，刚刚好。洗衣机，我这个洗衣机留的是可以升级的啊，因为我看了那种卡萨帝双桶高的那种，就没把水跟电放在上面，因为到时候有的人喜欢一个烘干跟一个洗衣摞在一起，所以我要把这上面的空间给它留出来。到时候如果说升级卡萨帝的高的那种洗衣机，就可以直接放进去。想的比较长远，还可以，齐平的。本想着搬家会很快，没想到光搬一个洗衣机就用了1下午。那今天就先搬到这里，咱们明天接着搬。